上次吵架后续来了家人们，你就不能说句你错了，然后我再说句我错了，这样咱俩不就和好了吗？好吧，我错了。你也知道你错呀。好家伙，先发制人胡言乱语反将一军。你错哪儿了？不是你让我说我错了吗？说了我错了就是我错了。你哪能错呀，你是对的，你全家都对。我说我错了也不行，不说我错了也不行，说到底是错。你这意思就是我错了呗。行行行，我错了，你没错。你看你，我错了我错了，行不行？看什么看，关注我。